Hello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当事人。这期呢，我要来跟我讲解为什么说我佛法那么厉害，为什么说我的东方神人我所讲的这个阳明切的，还有这个觉醒之道这么的厉害，还有这个无上真理的这个频道那么厉害，怎么个厉害呢？就是说呢，现在有很多的杀人犯嘛，或者说有一些世界上最大恶极的罄竹难书那些人哦，那么只要一接触佛法或者一接触这个无上的真理智慧，那么他们就能够马上的解脱。那为什么说无上的真理那么厉害，每个人都能够觉醒？其实很简单啦，就是说人们哦，我来举例，我给各位讲解好了，你们可以把这个无上的真理当做一艘船嘛。那假如果我们的这个人哦，假设一颗石头，这个石头它放在水面上会浮人吗？当然不会嘛。所以说这些石头就像是我们人造的恶业，这些恶业无论大小，这些石头都无法漂浮，它只会下沉而已。而下沉的话，就如同我们堕入到轮回之中，一直在受苦受难哦。那如果说假如如果说将我的这个无上的真理当做是一艘船的话，那么我将几千个、几万个石头全部都倒入到一艘船里面哦，那你认为这些几千几万个石头会沉吗？但就不会沉的。所以说，无论我们犯的罪业有多少，只要我们能够去走为正道，那么就能够立即脱离这个痛苦轮回，证得无上的真理智慧以及解脱喜悦，即是生命的真理真谛。